噔噔噔，大家好，我是噔噔，今天继续给大家讲《秘密森林》第四集。案发前一晚，朴武成去见的人竟然是宇文秀，黄世木非常意外。宇文秀还帮他查是谁在信访室打的电话，没想到打电话的就是他自己。坚持生说，那晚他们一直在吵架，咖啡好了都没过来拿。坚持生想提醒他们声音小点，顺便把咖啡送了过去。朴武成直接拿起咖啡就走了。黄世木这才反应过来，宇文秀当时问他，跟朴武成最后见面的人就是凶手吗？原来是这个意思。黄世木买了把尺子来到朴武成家，凶手的身高应该在1.7米左右。另一边，庐山警局接到一个儿童性侵案，他们全体出动追击犯人。韩永真一如既往地冲在最前面，他第一个抓到犯人，可不曾想犯人竟然反手给了他一拳，还好同事及时赶到，没让犯人逃跑。虽然抓到了犯人，但韩永真却心事重重，犯人满身酒味，肯定会像赵斗淳一样以醉酒为借口说什么都不记得了。组长给他安排了新的任务，朴武成的案子是他先发现那个线索的，可风头都被检察官那边抢去，无论如何都要在检察官之前抓住凶手，鲜花和掌声必须属于警方。组长知道他在跟黄世木一起调查，所以有什么新的线索必须马上汇报。韩永真也有条件，不准把他调到别的地方，他喜欢这种冲在前线的感觉。虽然目前为止就抓过一个犯人，还是江师傅，但他一定会继续努力的。其实让韩永真汇报调查结果是局长的意思，而这个决定是局长跟次长一起定的。黄世木那边不好下手，只能从韩永真这里了解情况了。内部调查的事儿被次长压了下来，他答应过黄世木给他2个月的时间。网上又出现了关于黄世木的爆料，曾遭受黄世木攻击的当事人说，被弄断手指的人就是他。从那件事之后，同学们的目标就从他那转移到了黄世木身上。当时全班同学都欺负他，唯一没有参与的人就是黄世木。大家都指责黄世木是精神变态，但真正变态的是那些欺凌弱者并以此为乐的人。这是事发后唯一站出来替黄世木说话的人。而此时的黄世木正在思索宇文秀的事儿。宇文秀去见朴武成的唯一理由就是宇一才。3年前，宇一才被告发收了8亿贿赂，黄世木当时跟着部长去现场搜证，宇一才非常愤怒，这些人都是他一手栽培的，现在竟然没一个人相信他。宇一才一激动晕倒在地。现在要搞清楚的是，朴武成死亡时宇文秀人在哪里。说曹操曹操到，宇文秀来找黄世木，问他信访室的电话调查的怎么样了。黄世木并没有拆穿他，说还没有结果，他已经开始怀疑宇文秀了。宇文秀隐瞒事实肯定是有原因的，他跟助理的身高差不多，而助理的身高恰好是1.7米。宇文秀还不知道黄世木已经开始怀疑他了。黄世木去医院看望宇文才，但宇文才却板着一张脸。黄世木没有感情，也不会说那些客套话，他从来都是直奔主题。宇文秀一个女人家想三刀干掉朴武成有点困难，他怀疑是宇文秀男友干的，直接去问宇文秀的话容易打草惊蛇，所以他才来这儿打听宇文秀男友的情况。可他们好像并不知道宇文秀有男友的事儿。黄世木替宇文秀揽下责任，宇文才虽然嘴上不说，但心里还是非常感谢他的。而黄世木的怀疑对象又多了一个人，宇一才。宇一才和朴武成可是有不少恩怨，朴武成的案子被做得那么复杂，单凭宇文秀做不出这么大的局，唯一的可能就是宇一才在背后指点，他统筹全局，然后由女儿来实施。宇文秀的母亲比较单纯，他跟黄世木打听女儿的事儿，误以为黄世木对女儿有意思。他告诉黄世木，女儿早都跟男友分手了，男友以前是修电脑的，对电器比较了解。那这么说的话，让电视出个故障应该问题不大。宇文才从一开始就知道是谁把他拉下马的，朴武成是替次长的老丈人干活，宇文才心里一清二楚，但却没有任何反应。要说他跟本案无关，黄世木第一个不相信。回到办公室后，韩永真已经等了他很久，躺在沙发上睡着了。看他疲惫的样子，黄世木并没有把他叫醒。韩永真一觉睡到自然醒，黄世木的一句话突然让他有点羞涩，你有男朋友吗？其实黄世木想问的是，如果有男友的话，因为某个人害得女方家道中落，所以婚约泡汤了，那么男友对某个人会恨到什么程度？而韩永真的答案让黄世木非常意外，家道中落为什么要分手？应该相互依靠才对啊，这种男人不能要。不过要说恨的话肯定会恨，但具体恨到什么程度就因人而异了。关于修电视，韩永真稍微了解了一下，其实非常简单，机顶盒里有个信号接收卡，只要把那个重新插拔一下就行了。韩永真去了朴武成家一趟，但奇怪的是那个卡上没有任何指纹，有造卡的人，有组装的人，不可能一点指纹都没留下，唯一的可能就是有人对卡动了手脚，然后擦掉了指纹。朴武成那段时间晚上睡不好，白天反而睡得很香，凶手肯定是趁着那个时间对电视动了手脚，那他就得提前知道朴武成会睡觉，躲在一旁等待时机。而能藏身的地方只有一个，储物间，可里面竟然什么线索都没有。案子结束后的确清理过现场，
但那个房间从来没动过，按说是个人总会留下点痕迹吧。可恐怖就恐怖在凶手是连行车记录仪的角度都计算在内的人，简直无懈可击。最让人接受不了的是，作案动机到底是什么？除掉朴武成吗？反正家里没人，直接动手不就完了，干嘛弄得这么复杂，对电视机动手脚，还把江师傅引来嫁祸给他。更难以置信的是，江师傅好死不死的还有前科，但凡在现场找到一点线索，江师傅都会理所当然的成为嫌疑人。凶手把一切都计算在内，到底有什么目的？还有人还做过这种假设，凶手想把朴武成和江师傅一起除掉，但这个几率实在太小了。先不说两个人的身份天差地别，就正好能把两人凑到一起就已经很难了。而这一切都是从江师傅的自杀开始的。如果凶手没料到江师傅会自杀还好说，现在肯定也很头疼。改变案件走向的是那个血迹，如果那个血迹不是失误，而是凶手故意留下的，那江师傅的自杀也在凶手的计算之内。凶手已经不是恐怖这么简单了，简直匪夷所思。对于凶手来说，朴武成和江师傅都只是消耗品而已，那真正的目的究竟是什么？助理突然喊黄石木开会，他们的讨论暂时结束。黄石木故意透露在新房室打电话的是个女人。刘文秀停下脚步，他意识到黄石木开始怀疑他了，但黄石木究竟了解到什么程度他不得而知。会议中，徐东仔突然接到一个电话，他已经知道次长要搞他，肯定会有所行动。会还没开完，徐东仔就偷偷溜走，黄石木也跟了上去。刘文秀坐立不安，偷偷溜进黄石木的办公室，想看看他到底调查到哪一步了，可惜什么也没找到。出来后正好在大厅看到黄石木，他立刻躲了起来。看黄石木在跟踪徐东仔，刘文秀好像明白了点什么。黄石木出来后一路跟着徐东仔，虽然中途被大车挡住跟丢了，但徐东仔的助理就像傻子一样站在路边，让黄石木很轻松的就找到了。此时的徐东仔正在一个夜店里，点名要敏娥来陪他，老板娘立刻联系敏娥。敏娥也很纳闷，他才来这里没多久，怎么会有常客呢？黄石木突然看到敏娥，他这才意识到徐东仔是来找他的。敏娥就是当时伺候次长的那个姑娘。徐东仔突然抢过电话，敏娥察觉到危险掉头就跑，徐东仔追了出来，可他光顾着追敏娥，连黄石木在跟踪他都没注意。敏娥拦了辆出租车立刻逃跑，徐东仔扑了个空，他立刻回到酒店找老板娘要敏娥的住址，这就让老板娘很为难了。随便透露小姐们的住址，到时候谁还肯跟着他干？可徐东仔的身份摆在那儿，不交代的话就得关门。黄石木躲在一旁偷听，临走时碰到个妹子，从他那得知有个经常接他们活的司机。黄石木上车便问敏娥住在哪里，司机还以为他是个流氓，贪图敏娥的美色，想去敏娥家把他扑倒。黄石木懒得跟他解释，直接把他按到车上。与此同时，敏娥慌慌张张地跑回家，立刻收拾衣物准备跑路，可还没跑两步就被人偷袭。敏娥使劲抠着墙壁，可挣扎是没用的，才做的指甲都掉了下来。随后黄石木赶到，他很礼貌地按了门铃，可却没人开门，里面也没有动静。他来到外面，从旁边的窗户上看，屋里确实没人。他从窗户翻进去，屋里乱糟糟的，是敏娥家没错，不过人好像已经跑了。他打开衣柜，发现了一件校服，这意味着敏娥是高中生，还未成年。看样子朴武成用来威胁次长的把柄就是敏娥。黄石木给校服拍了张照，眼看没什么其他线索，黄石木便准备离开。他拨通敏娥的电话，接通后没人说话，只听到一阵奇怪的铃声便挂断了。等他再打过去，对方已经关机。另一边，次长跟局长再次会面，黄石木调查到什么程度局长已经知道了。朴武成最后见的人是永文秀，三年前永文秀还是个孩子，不可能知道那些事儿，唯一的可能就是永一才告诉他的。局长有件事很好奇，那时候的八亿到底是怎么回事，真的是送钱途中出了差错，还是永一才收钱后再抵赖？永一才知道箱子里装的是钱，就马上把箱子还了回去，这是事实。问题是那天下午又有人把东西送过去了，那个人是谁派的次长也不清楚。如果永一才真的是被冤枉的，那就有意思了。朴武成的死很可能是永一才报复的开始，不过也有可能是永文秀自作主张，父亲蒙受这样的冤屈，作为女儿替父报仇再正常不过了。不过朴武成的死不像是女人干的，行车记录仪拍到的人也不可能是个女人，难道永一才还有个私生子吗？如果真的是永一才在复仇，那下个目标很可能就是次长。可就算真的是永一才干的，也不能抓他，无论真凶是谁都不能暴露朴武成的真实身份，这是岳父特别交代过的事儿。可替死鬼上哪去找，次长还没有眉目。黄石木在回家的路上竟然再次见到那个老同学，在网上唯一替黄石木说话的人就是他，他就是上学时被黄石木弄断手指的那个。他俩虽然是老同学，但关系并没有那么好，而黄石木当时弄断他的手指并不像他说的那样是为了帮他转移同学们的目标，而是黄石木觉得他太吵了，
黄生木没有感情，也从来不跟人客套，他注定会孤单地过完这一生。次长回到家后，妻子竟然破天荒地迎接他，次长在外瞎搞，回家却装作没事人一样。他们应该不像表面上那样恩爱。黄生木正在寻找敏儿的学校，人联系不上，唯一的办法就是去学校打听他的情况。第二天，黄生木无意中看到助理竟然收了徐东仔的钱，而一大早他又碰到了老同学。自从出事后，这个老同学就经常出现，黄石木不得不怀疑他。其实老同学是接了江师傅的委托，江师傅败诉后他有点难过，所以才会一直关注这个案子。他最近也没什么事做，便给黄石木留了个电话，需要用人的地方可以来找他。而此时的徐东仔正在销毁敏儿的资料，入夜后朴成家突然热闹起来。自从出事后，老奶奶住在了韩永珍家，这里就空了出来，成为学生党聚会的地方。一位女学生突然想上厕所，而厕所里的一幕把她吓坏了。凌晨两点，黄石木还在工作，而这个时候竟然还有人给他打电话。韩永珍睡得正香，同事却跑来把他叫醒。出大事了，朴成家又发现一位死者，敏儿。好了，就说到这儿吧，秘密森林第四集的故事到这就结束了。感谢大家的观看，我是登登，喜欢的话记得关注我，我们下期见。